局参加2014年中国国际露营大会的启动仪式。先做一下自我介绍，我是来自中央电视台体育频道的节目主持人孙燕，国家体育总局宣传司司长张海峰先生，欢迎您；国家体育总局老干部局局长翁家忍先生，欢迎您；国家体育总局登山运动管理中心主任、中国登山协会主席李志新先生，欢迎您；国家体育总局登山运动管理中心副主任、中国登山协会副主席王永峰先生，欢迎您；国家体育总局体育文化发展中心副主任曹康先生，欢迎您；北京露营之家体育文化传播有限公司总经理李守文先生，欢迎您；山东省东平县委常委、东平湖风景名胜区管委会书记陈传帅先生，欢迎您；海南万宁市委常委、宣传部长陈新章先生，欢迎您；新疆自治区体育局登山运动管理中心主任陈忠良先生，欢迎您；浙江省淳安县副县长江华平先生，欢迎您；甘肃省体育总会登山户外运动协会秘书长韩一刚先生，欢迎您。另外呢，今天到场的还有中国国际露营大会承办单位所在地的省地市的领导，以及来自各行各业以及媒体的朋友们，欢迎大家的光临。露营之家依托国家体育产业政策、政府的支持和市场需求，在各级领导的关心下，实施中国国际露营大会露营之家大家庭计划，发展具有独特的自然风光、独特的区域文化、独特的户外体育运动项目，发展全民健身运动，发展体育休闲旅游基地的服务网络，通过露营之家庞大的线上线下商务平台，更好地服务大众。我仅代表山东东平、甘肃、海南万宁、浙江千岛湖等5个举办地区，对出席今天新闻发布会的各位领导、各位朋友表示热烈的欢迎，对大家的关心支持表示诚挚的感谢。的健身休闲运动是未来中国社会发展的必然趋势，也是体育领域引领大家实现中华民族强国梦的必经之路。2014中国国际露营大会将于今年7月到12月先后在国内5个地方举行，包括山东省的东平县、甘肃省、浙江千岛湖、海南万宁，目前还有1站待定。我们将共同来见证这个历史性的时刻。好，5、4、3、2、1，启动！谢谢。那现在呢，2014年中国国际露营大会正式启动了。可以说，从此时此刻开始，我们就将期盼着今年国际露营大会4站比赛能够圆满的成功。好，谢谢江华平县长。下面呢就要有請海南省萬寧市委常委、宣傳部長陳新章先生上台簽約。好，谢谢陈部长。
关爱环境、关爱健康、关爱生命，最主要是让大家走向户外，感受户外，从而感受到这种幸福和谐的生活。也是为了倡导大家能够从这个户外健身的角度，能够理解人与人之间的这种关系。